我叫陈玉婷，双鱼座 A 型，身高155公分，纠察队吉他社。我叫戴光玉，双子座 A 型，身高179公分，口琴社吉他社。我小时候就很可爱啊，皮肤白白的，眼睛大大，然后又是我们这一辈第一个小孩，所以长辈他们都超爱我，邻居也都很疼我。而且我小时候就很喜欢唱歌跳舞，还会在人家板凳的时候去上面要摆着唱歌跳舞。小时候，妈妈把我养得白白胖胖的，很会流汗，而且也很会尿床。妈妈对我的功课也非常的要求，只要有写错字啊，还是写不工整啊，一定都全部擦掉重写，写到她满意为止。所以每份功课交出来都非常的完美。可是我那个时候就有一口烂牙，常常长脓包。所以我现在看到小病人长脓包的话，我都可以感觉到那种不舒服。可能是我功课不错吧，小时候常常当班长啊、模范生，大家都以为我很乖，可是其实好像不是这样。小时候我常常跑去教会顶楼乱丢东西，不然就是在表妹的笔本里面偷偷夹一大堆醋，真的是很白目哎。小时候是乖乖的啊，虽然功课很不错，但是体育、音乐跟美术都超烂的。有一次被老师派去参加美术比赛，还是因为我妈帮我画的作业被老师称赞。我小6开始去网咖玩天堂，天堂维修的时候呢，就打 CS， 吃饭的钱呢就省下来买点卡、打网咖，不然哪来的钱啊？以前都以为自己瘦瘦的，直到有一次跟大家拍团体照，才发现原来我有胖点腿。我高中的时候带起了射瓶盖的风潮，就是把瓶盖拿在手上，用食指把它射出去。我们就站在教室的前头，互射，就像在打气弹一样，超刺激的。小学3年级的时候算是初恋吧，喜欢坐在我旁边的男生。我们喜欢在营养午餐的时候呢，一起把难吃的菜先吃掉，之后再一起幸福的吃喜欢的菜。可是5年级分班之后，有一天他跑过来告诉我说，他喜欢我，但他也喜欢我感情。高中的时候加入了口琴社，因为小时候爸爸都会拿一支小口琴，所以平安夜哄我睡觉。这件事情让我印象非常深刻。我们同名口琴社超强的哦，当年参加亚太口琴节的时候，杀爆各路好手，拿到冠军。国中一开始很害羞啊，因为那时候我们国小的时候5、6年级男女是分开坐的，所以刚开始不敢跟男生讲话，后来就慢慢越来越活泼外向。高中就参加比较多的活动，就参加纠察队，所以才可以见到学弟。那高3的时候呢，就因为考试啊，所以压力就很大，那时候还差点恐慌症。要不是有家人、同学跟老师的陪伴，要不然可能没有办法走过来。最后来就考上北医亚啦。上大学哦，大一的时候就玩路尼亚战记啊，现在应该没有什么人听过了吧？我那时候还玩到这个职业的全国前10名，回家就打电动，上课就补啊。大学一开始都没什么打扮就是觉得自己不漂亮啊。那个时候虽然有暗恋的人啊，可是都没什么结果啊。这个剪掉啦。大2的时候加入口琴社，就在吉他社隔壁。那时候室友想加入吉他社，所以我就跟着过去了那么多堂社课，可是我也是没有真正学会吉他啦。那时候想说吹一吹很好听，就能把吉他社的人拉过来，结果自己就被拉过去了。后来升大3暑假参加巡唱队，那个时候就只有我们2个大2的干部，其他都是学弟，超帅，而且你还是队长，压力好大哦。而且他练习的时候都有事情，没有办法团练，经常就只有我们2个人一起练习，所以就觉得我们好像站在同一阵线上。你小孩送你回家，其实没有什么用，好不好？也是啊，我是后来出队的时候才变熟。对啊，那时候出队的时候，他就找机会跟我讲话，还故意等我。哥哥，记得最后一天吧，我练到凌晨3、4点，然后那时候阿公就说，回去看日出。我们就坐在外面建筑的楼梯，
地上聊天的路线。后来我觉得超累的啊，我就靠在阿妈身上。哎呀，好害羞。你还叫我背你回去，对啊。有够夸张的。他超会用这种肢体接触的方式制造暧昧的气氛。后来你去参加牙医营吧？对啊，你那时候都传简讯跟我讲说你在社办等我，要我回去找你。后来有一天晚上，我就问他有没有空，就骑脚踏车载他到自来水博物馆外面的河堤。结果讲了超长的废话，等到都快要天亮。我心里都在想说你到底什么时候要跟我告白？后来告白你一开始很大。对。后来想一想说不行，他要是喜欢上别的女生的话，那我就亏大了。所以后来就决定放下女性的坚持。他说：“你再问我一次啦。”后来就在一起啦。刚在一起的时候，我很常生气，脸臭一整天都不说理由的。我都会先道歉，然后就好声好气的问他说怎么啦？但他都不理我，然后一直到晚上的时候才悠悠的说出原因。当下我就气炸，然后我就更生气，给他反省一整天，他也不知道到底哪里做错了，还反过来还要我安慰他。你不说谁知道哪里惹到你啊？然后还这样拖一整天，心情又泡汤。后来他训练我，生气要马上说，才不会成为心里的芥蒂。所以后来我们的沟通都做得蛮好的啊，有吵架就要马上和好，然后如果意见有分歧的时候，也都可以蛮快的达到共识。我们感情可以这么好的秘诀常常保持亲密吧。我们每天都会对彼此说“我爱你”、拥抱之类的，而且还会一起培养共同的兴趣。上大学的时候，他就跟我一起参加社疗服务队，交了一群好朋友。然后他intern那一年喜欢上重训，我就陪他一起去健身房。今年5月的时候，我们一起骑脚踏车环岛，超热血的。7月的时候去希腊自助旅行，认真的选摄影，拍了很多好看的照片。可以跟他一起的就一起，才能创造很多回忆跟话题，也不怕他在别的地方遇到不跟自己啊。吵架吵最凶应该是大四那一年。那个时候他当口聊队队长，压力很大，就被拉去参加禅修了。有一天他突然来找我，打开门一看，发现我在打坐，吓死我的毛！这么重要的事情也不先跟我说。他大抓狂气到跑出去里面。回来的时候看到他睡得跟头猪一样，让我更生气。我又跑出去追你你想要人家追也不跑慢一点，等你等到睡着。经过一番沟通之后，我尊重他，还载他去禅修。不过那个团体我不是就介意后来就没有再去了。在毕业之前我就已经明示暗示很多次，他到底什么时候要跟我结婚。毕业之后，大家都在认真的准备国考，而我是在专心研究钻石，准备求婚。我早在跟他交往1年半之后，就已经决定要嫁给他，一直等到现在。虽然花了很多时间准备，但是真正求婚的时候还是紧张的要死，紧张到忘记下跪。不过还是把你用的一把鼻涕一把眼泪的。对啊，他在告白的地方跟我求婚虽然只有我们2个人，可是很朴实，很浪漫，我很喜欢。所以我们要结婚喽 Are you ready?